因为大酒楼的烟花会也已经准备好了，掌声有请我们的出菜大军烟花汇演，谢谢。澎湖海鲜大酒楼这里环境优雅，非常非常的高贵典雅，各位父老乡亲们千万不要忘记，婚庆喜宴首选啊，我们澎湖海鲜大酒楼。还有今天晚上喜羊羊婚庆，我是杨安东，也非常非常高兴，也很荣幸，今天晚上是我们这对新人的邀约，为他们见证这神圣浪漫的婚礼。在这里，我再次祝福二位新人爱的天花地老地久天长早生贵子，也祝福今天晚上所有的嘉宾，祝福你们在新的一年新的一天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千万来财，九九同心，四九十内，百事万事事吉祥，万事为掌声鼓励，谢谢。好，有请二位新人，你们也辛苦了一天了，下去吃点我们家乡的名菜太平宴，今后的日子好人一生平安，太太平平，谢谢。